好，姿势摆好之后，身体平直，自然呼吸，配合意念。好，下面进行屈臂的练习。好，时间到了之后，收气，金刚灌气，气沉小腹下丹田，然后做一下我们前期免费课程当中的柔筋缓解，可以舒活一下自己的四肢。好，下面看一下侧向的演示。身体一定要平直，不要弯曲。好，屈臂的。这是。